去年年底，由日本制造的第四架 P1 反潜机正式服役日本海上自卫队。到2020年，日本将生产80架 P1 反潜机。日本之前装备的 P3C 为美军1981年和1984年的改进型号，信息化水平比较落后。与 P3C 相比，日本刚刚装备的 P1 可以说是全方位的超越。巡航高度更高，11000米，航程更远，8000公里。日本的空中反潜网可由东海延伸至南中国海，巡航速度更快，每小时820公里，发现潜艇的几率更高。有分析认为，相比较而言， P3C 更适合平时的巡逻，而 P1 更适合战时环境。换句话说， P3C 发展到 P1 进攻性更为明显，不仅仅立足于日本海域的反潜巡逻，更是考虑整个东亚地区的反潜作战。那么日本反潜作战能力的重要变化会给中国带来什么样的威胁呢？和过去的 P3 相比啊， P1 的最大起飞重量多了15吨，而且呢，现在采用了更多的先进的电子设备，所以 P1 上的探测设备的数量和能力都会比以前有很大提高。日本周边的几个海峡呢，也是我国潜艇进入太平洋的主要通道。日本换装这个 P1 后呢，对我国潜艇的威胁呢，肯定会明显增大。